最暖心的救援，昨天中午12点多，广东深圳海域一头抹香鲸被渔网缠绕，附近的渔民发现情况之后立即求助潜水俱乐部的工作人员，潜水俱乐部的3名教练赶往鲸鱼被困的海域下水展开救援。潜水教练两手伸进鲸鱼的嘴巴，渔网缠得很紧，鲸鱼嘴巴有伤，但鲸鱼呢身上并没有伤痕。整个救援的过程大约持续了15分钟，被解救后的鲸鱼喷水表示感谢，迟迟不愿离去。随后潜水员和渔政人员想引导鲸鱼游回大海，但鲸鱼呢游了一圈之后又往浅海游去了。